宋安在台北没有房子没有关系，因为有财团提供给他一个有双车位的豪宅。当时照片，国民党立委王宏威控诉赖清德的竞选总干事潘孟安在台北的住宿背后疑似有财团撑腰。立奇建设长期就是民进党新潮流的金主。王宏威指控位于万华的豪宅登记在绿能厂商力能能源科技董事长杨宗名下，他也是天方能源科技股份有限公司法人代表，更是立立集团旗下立奇建设关系事业。你的房租多少钱呐？是8000块吗？难道这个是你们的公定价吗？安排了一个断点，说这是助理帮你租的，所以也请你提供租约给大家看一下。租约在这个地方，这个是合法的租约，6万块。好，这个是那一区的租金行情哦。我说的不是他这一间，那租的时间从3月一直到明年的2月。绿营直接秀租约和汇款证明，要马上辟谣，但王宏威也质疑这件事。这个集团跟你过去在屏东县政府有没有业务往来？有没有标案往来？前县长潘孟安他现在也没有任何公职身份，也没有任何对价关系。那我倒是要问一下这个赵少康这个副总统候选人，或者是王宏威他们在台北有多少豪宅？如果他们有空房子的话愿意租，我们也乐意帮他们做中介。立奇高层则表示，民进党执政未对绿能公司造成任何收益，却总是每到选举就被拉出来鞭打一次，对于再被视为亲绿集团提出严正抗议。选战倒数，蓝公绿房 TVBS 新闻会员傅定华、董佑君，你说很多听听听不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